Hello， 各位，欢迎回来。那在我2个频道的留言里面，都会时不时的有一些朋友提到说，Olivier， 我的卷线器卷起来，我感觉有沙沙声，或者感觉有一些奇怪的异响，想说问我是发生什么事情这样子。那每次遇到这种问题呢，我也是爱莫能助啊，因为隔着屏幕我没有办法去帮你详细的去看到底问题出在哪里。那所以呢，我今天做一期影片，就是小乌龟的各种异响。噪音它到底是来自一些什么地方呢？那这个影片是介绍一个简单的自我检查、初步检查的方法。那我们马上开始咯。小乌龟大家知道也叫做双轴式卷线器，原因就是因为它的传动部是有2个轴心，其实有第3轴有人会把这个麻花棒称作第3轴，但是总的来说它是2轴。那第一个轴是手把这里，然后上面有各种培林，有大齿轮，有那个 one way clutch， 一个单向轴承，防止你的手把向反方向转动的，它只能朝前转，不能往后转，不能倒推的。那第2轴呢是线杯一个轴，然后线杯的轴是架在2端的，那这边 Gearbox 这边呢，穿过线杯的轴，一般来说有一些卷线器穿过，有些不穿过，一般来说是连通小齿轮，大齿、小齿，这是第2轴，所以呢叫做双轴卷线器。我们在驱动手把这个主轴 main shaft 的时候呢，大齿带动这边的小齿，就带动线杯转动，基本上是这样子一个结构。那所以大家首先要有一个概念，就是噪声、一些奇怪声音、沙沙声的来源，通常绝大多数情况下都是来源于卷线器的转动部。OK， 所有可以转动的地方，这2个轴，然后麻花棒这边第3个轴，麻花棒本身在转动。OK， 然后所有这些驱动的地方，会动的位置，然后在会动的位置之中呢，又是大多数状况，它的噪音异响会发生在培林上面。根据你的小乌龟的用途，有些海水用的可能就少一点培林，那有些高端的机种或者你自己加培林的话呢，这里面会有很多的培林，绝大多数的噪声都是来自于培林和大小齿本身。所以呢，我们检查的方法、检查的目的，就是要通过排除法来确定你的沙沙声是出现在哪一个部分的。那我在这边也要声明一下，异响噪音这种东西呢，评判的标准不一样。有些人觉得这个沙沙声就已经很离谱，我没有办法接受，有些人觉得这个还好。那也确实有一些沙沙声是正常的，有一些可能就需要修理或者是更换一些备料这样子。当然了，任何卷线器都是一个纯机械的结构，里面有非常多的齿轮、培林，非常多结合点。想完全消除它在转动之中的一些声音是不可能的事情。正常运行产生的声音不可避免但是齿轮和培林受到伤害或者有异物入侵的概率是有的。那有时候它这个声音异响的严重程度就值得我们去关注一下，看要不要去维护一下我们的卷线器这样子。那即使你学习了自查方法，也是有小概率碰到一些疑难杂症比较难处理的状况，一些比较奇怪的位置或一些原因造成，这样子也是很正常的。但是这个方法我可以比较有信心的跟你说，90%的异响噪音都可以通过这个自查方法来检查出来。OK， 所以呢，在这边特别的说明一下。好，我们现在马上开始。那我个人检查第一步通常是先检查线杯的状况。OK， 那检查的方法就是按下扳机，这个时候你线杯是完全一个 free 的状况完全可以自由转动的。然后呢，拨一下它。OK， 那可以看到这一颗线杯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如果你这样子拨线杯的时候，你就已经发现了你卷线器沙沙声的来源了，那它就是线杯的相关的问题，有可能是来自线杯本身，有可能是来自线杯两边架设的培林
OK， 有可能有小概率是线杯的轴，出现了一点轻微的歪轴的现象，但这种状况呢非常少见。第二是它非常明显，你可以一眼就看出来。那如果你这样拨线杯的时候，发现响声大概率都是线杯两边的培林有问题。它这一颗就是在这一步发现有一点问题，大家可以仔细听一下。不是特别严重，但是还是很明显可以听到。那我们打开来看一下，那这一颗线杯由于是 Shimano 的低端的机型，所以它上面本身线杯是没有培林的，那就不是线杯本身培林的问题了。那我就可以初步断定，可能是线杯两端的其中一个培林或者两个培林出现了问题。基本上我们就已经把问题的点缩小到这两颗培林上面了。你把它放到耳朵旁边听，两边都听一下。其实你听得够仔细的话呢，这时候你已经可以听出来是这边的培林，有一些问题。培林出现异响有很多原因啊，有可能是它进入杂质，有可能是它本身的金属的粉末，有可能是油方面的问题，有可能是它生锈。有非常多原因啊。那我现在直接锁定了线杯相关问题，并且进一步锁定了这一颗培林，我就可以去替换这一颗培林。那如果你在这样子的状况下，你找不到问题的话呢，第二步，我个人的步骤OK， 会把卸力调到最松，现在是卸力最松的状态，然后按住线杯，然后转动手把。这个过程中听一下，听听看你之前听到异响，现在还有没有在响？如果这个时候这样子的状态下听到还有异响的话呢，那它问题就出现在，一般来说出现在手把这个主轴上面，有可能是那个单向的培林，单向罗拉也叫做 one way clutch， 或者叫做 roller clutch， 有可能是你手把的培林。有可能出现在 main shaft 主轴的培林上，如果你的卷线器有的话 ，OK， 那有小概率的状况下呢，它会出现在，如果有的话 ，again， 麻花棒两端的培林上，有一些卷线器两边都有培林，有一些一边有培林，有些没有 ，OK， 有可能小概率出现在这两边上面，因为这两边呢，其实蛮容易进水的。进水进各种杂质，但是呢，麻花棒两边的培林概率是比较低的。好，如果你是这样子转的时候还听见声音噪音的话呢，大概率是出现在你的主轴相关。OK， 主轴相关，那你检查的范围就缩小到你的主轴上面了。所以呢，我忘记讲了，大家在找这个问题的时候，要尽量要参照一下自己这一颗卷线器的爆炸图。你的爆炸图可以在，如果不是特别旧的卷的话，可以在你的一般来说卷线器品牌的官网，还有就是你卷线器的包装。大多数的卷线器，它的包装、它的盒子里面都会有它的爆炸图。你可以看清楚你卷线器哪个位置是培林。当然，如果你了解你自己卷线器的内部的构造，你拆过或怎么样做过改装的话，是更好啦。这边我稍微讲一下，因为有一些卷线器它是有那个出现警报声的，所以呢，你在这样转动检查的时候就很烦，它那个声音会一直响。那如果是你有出现警报声的话呢，你可以尝试去仔细的听。如果你的问题比较大的话，真的大到会影响你决定说要修理或者怎么样的话呢，其实还是可以听得出来。听不到的话呢，也没关系，因为我们今天这边是用排除法，所以你可以做其他所有的事情。如果其他事情都没有找到那个噪声的来源，那很可能就是剩下的这一趴，你没有办法检查这一趴。OK， 所以大家不要担心说，这个好吵，没有办法检查这样子。好，那下一步，线杯如果没有问题，然后主轴没有问题的话，那下一步呢就是把卸力上紧。OK， 把卸力上紧，然后
正常的转动手把。在这个状况下听一下有没有声音。如果你刚才线杯打开转没有发现问题，卸力松了这样子也没有听到声音的话，你这样正常转动手把听得到声音的话呢，它的问题就大概率出在卷线器的大小齿上面，就是说大小齿相关。那这种情况下，一般来说它异响都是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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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是嚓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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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稍微有点撞击性的那种摩擦的声音，不是那种持续的沙沙声，是一下一下有节奏的，这样子多数都是你的大小齿有问题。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尝试转动手把一圈 ，OK， 只转一圈。那如果你转一圈的时候听见咔嚓，每一圈只有1-2声，就这样咔嚓咔嚓咔嚓。如果是这样节奏的话，它多数问题出在你的大齿上面，大齿的某一个位置有问题。OK， 这个具体什么问题，你可以打开来检查。那如果你的声音是你转一圈，它出现比较频繁的声音，咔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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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有可能是小齿的问题。比方说我这边有一颗，我给大家听一下，顺便说它为什么这样子啊？我们卷线器都有齿比 ，OK， 像这一颗塔图了 7.3 的意思就是说你的手把转动一圈，也就是它的大齿转动一圈，小齿转动7.3圈。所以呢，如果是小齿的问题呢，它比较频繁一点，转一圈它大概会有7下的响声，那就是小齿。如果你转一圈只有1下呢，就说你大齿上面有问题。就这样子。顺便说一下，如果是你发现如果是你的大小齿其中一个有问题的话，你要去更换。一般厂家都会配给你一整套大小齿，就是说不管是大齿出问题还是小齿出问题，你都要整套更换，上紧卸力然后正常的转动。这个时候如果你听到的异响不是之前说齿轮的问题，就是有节奏的那种声音的话，是持续性的沙沙声或者是不规则的响声的话呢，那它就有概率是小齿两端的培林出现一些状况。一般来说这一侧靠外侧叫做 pinion gear 培林，小齿培林。靠线杯这一侧呢，如果有培林的话，这个培林一般叫做 clutch bearing， 扳机的整个机关相关的一个培林，但是叫什么不要紧请大家检查小齿支撑的培林。那 again， 我真的没有办法排除疑难杂症，所以呢，我没有办法保证100%都能找到原因所在。如果你真的碰到一些奇怪的问题的话呢，可能还是要求助于专业人士。我今天之所以拿这个18的，这个是18的安达 DCMD， 它有一个比较奇怪的状况有可能会发生的，就是说如果你拥有上一代的 DC 16、17、18，可以说是有 DC 单元加上上一代的线杯的这个组合，有机会出现问题。我这个是22的 Bantam， 但是它的线杯的款式是和这一颗是一样的。我现在不是在说 Bantam 的问题我说的是 DCMD 的问题，因为它上面有线嘛我不想把线卸下来跟你解释，因为就它的洞，这些洞是在中间，那你的线结呢，大多数人都习惯性这样绑绑在中间了，当然但是呢，它这个会出现小概率会出现一些问题，就是说你的线结如果是太大个这样子，然后如果凹到这个洞里面，或者是你绑完线杯底这个线结，那个线头你不剪掉的话，线头留的有一定长度，然后线头如果插进这个洞里面的话呢，它就会导致我把它剪掉，
啊，我这一颗 Bantam 是改了短轴了，大家看到不要吓一跳，说，怎么回事？你线杯轴断了？其实我是改了短轴。OK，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大家看里面那些洞，这4个洞呢和这4个洞是连通的。OK， 我从这边把线放进去 ，OK， 从这边可以穿出来的，是这样一个状态。所以说你的线节如果是太大个，或是你线头没有剪掉，这线头凸出来的话呢，所有 DC 机都是一样啊 ，SLX DC。OK， 它侧盖这边是有个 DC 单元的，那安达这颗也是一样的，只不过它要用螺丝刀才能解开。OK， 它是一样的，这样子一个 DC 单元这样插进去线杯里面这样子，是整个这样插进去的，插到里面去。所以呢，它这个 DC 单元和它那个这个4个孔的位置其实蛮接近的。只有一点点的间隙，所以如果你线量伸出来的话呢，会接触到这个 DC 单元，这样子就会造成你的线杯的转动是不正常的。新一代的 DC 它的线杯是不一样的 ，OK， 它的绑线的孔在侧面，所以就不会出这个问题 ，OK， 但是上一代的这个型的不是这种 NGL 是 DC 有可能会有问题。那解决办法呢，就是说你不能够上线上在正中间你上线要上过来一点，或者说你要特别的留意你那个线节大小，还有你那个线头的长度，你尽量剪短一点。如果你要把线上在中间的话，或者就你把那个线移到这边来，然后开始卷线，这样子会比较不容易出麻烦。OK， 好。那这一期简短的影片就到这里了。那以后如果还有人说他的小乌龟沙沙声的话，我就会直接丢给他这个影片的链接。好啦，希望可以对大家有所帮助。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期见喽，拜拜。